各位网友大家好，在开始之前，如果未订阅的朋友，欢迎免费订阅、留言、like 和 share。 最近开埋的钟仔得个新片出去，马上通知你。如果方便的话，顶顶广告。先讲讲楼市消息， Yahoo West 昨日就卖到夜晚九点钟散场，最后就卖到243间。新地随即加推6号价单，合共159伙，单位涵盖开放式去到3房，折实平均尺价12599蚊，同上一张价单接近。快刀斩乱麻，即刻公布埋最新嘅销售安排，决定喺下个礼拜三，即系20号作第四轮销售，涉及嘅单位就291伙，最平入场334万。但系要留意嘅，佢就将之前出嘅价单里面50个单位上调售价1-3.8%。包括2房和3房，实用面积416尺去到568尺，当中18伙以 A 座的 A8 室2房单位加幅达到 3.8%。另外，在施政报告上面所提及的放宽二手居屋和公屋担保年期，早前房委会已经通过相关的修订，除了将按揭担保年期由过去的30年延长至到50年之外，供款年期同样延长到最长30年，令到一批楼龄比较大的公屋居屋单位都可以受惠，而白居易和绿表买家的选择也都大幅增加。而家呢个放宽按揭措施有清晰的指引，只适用于2024年3月1号或之后成交的单位。有别于以前都是以签林约的日期计算，今次反而就以成交日期计。即是而家都买得，不过个成交期要拖到3月1号之后，银行先至会批你按揭。以一间已经过担保期的30年居屋为例，在政府未放宽按揭担保年期之前，这一类的单位买家只可以做70%按揭，年期就25年。同时买家要做压力测试及提交入息证明，按揭批出的条件同私楼一样。不过如果成交期是在2024年3月1号或之后，买家就可以最高做到95%的按揭，只限6表，8表都可以借到90%，按揭年期可以做到30年，不需要做压力测试，只是需要自己申报家庭入息就可以了，所以你买8份都没问题。政府的政策有时都挺反智的，他既然买得起楼，你都要看看他供不供得起。现在就由我政府来揽起晒，向一些瞒税的人大开方便之门。今天东方头版批评房屋局局长何永贤口硬自夸，不踢不喐。昨天何永贤出席电台节目的访问，对于公屋平均轮候时间又升回去 5.6 年，他表示已经成功做到6年封顶，有信心在2026年和27年将轮候时间降至 4.5 年。他解释轮候时间回升主要的原因是上季没有新楼落成，只有3500个市区单位供编配。另外，房署早前计划向全港81万户的公屋居民发出申报表，要求租户申报是否持有物业，首批向88000户派发表格，已经收回 98%。 另外，1700户没有交回来，现在还在跟进，更加透露有200户将自愿交出单位。另外，抽出了25000份表格，和地政总署一起以电脑系统核对资料，发现有59个住户是持有香港物业，当中有40个是住宅，他们会发出通知书以收回单位。至于其余的个案，可能是因为破产离婚，所以他们继续跟进。他又提醒公屋租户虚报资料需要负上刑责，罚则很重。江玉宽就认为只是抽查得过25000份申请表是雷声大雨点小，阻吓力弱。他又认为抽查数目不多，已经揭发出40几个住户有自置物业，反映滥用公屋的问题严重，问题已经出现了多年，建议当局更有规律并清楚计划处理抽查的人手和流程，加强核查力度。我都认为过去的时间房署是 hea 捞的，如果不是多得的抗求，怎么会搞到他们现在今时今日这么辛苦。另外，中大亚太研究所在今年的9月28日到11月9日做一个民调显示，啱啱好在英国和澳洲在今个月初宣布收紧移民政策之前，成功访问708名的成年港人。结果显示对香港适宜居住和生活的评分都同去年相同，是56.5分。不过表示打算移民的受访者由去年的 28.4% 增加至今年的 37.7%。 而这批打算移民的受访者里面已经准备就有 33.2%， 有 66% 仍然未做准备。而这批打算移民的受访者究竟是什么原因打算移民呢？结果显示有 17.7% 受访者认为香港自由，包括言论自由及新闻自由，又或者是人权情况变差。其次是 15.1% 受访者觉得香港太多政治争拗或政治不稳定。另外有 14.2% 受访者认为香港的政制不民主。
再来有 11.2% 是认为香港的居住环境较差或较挤迫。移民目的地头三位分别是英国 14.2%, 澳洲 12.2%, 加拿大 11%。民调亦都问了受访者会不会打算搬回大陆住。估不到有打算的人由去年的 11.3% 增加至到今年的 20.3%。原因比例最高 36.1% 就认为香港物价太高。认为香港居住环境较差或较挤迫就占了 20.3%, 认为香港楼价太高就有 13.4%。照咁睇，而家香港嘅人心好唔踏实，两饭加埋，差唔多接近成六成人都有打算想走。一笪地方咧，令到人民有咁大嘅离心咧，唔系咁轻易打造到噶。另外，嗰一单太古城优质单位大幅跌价个案，美联高级分区营业经理陈彪表示，佢哋分行做咗一间鲗鱼涌太古城嘅优质豪庄单位，单位系海景花园六阳阁高层 D 室，实用面积咧922尺，单位附有数年嘅豪庄。属于屋苑内的优质放盘，近期叫价就1650万，经过议价之后就以1480万成交，车价16052元。业主在2019年的3月用了1868万买入这个单位，持货4年，今次转手账面已经损失388万。这些单位买入的离印都70，再加埋佣金已经过百，咁嘅 size 豪庄又过百啦，咁成件嘢咧输超过600万，业主。另外，根据台湾媒体的报道，维利帝日前就访问越南，要同他们构建中越命运共同体。但越南国会主席王廷慧就讲话是越中未来共享共同体。而越南的官方媒体都是用共享共同体来称呼。在这里就吃了一次柠檬。另外在接机的时候，越南是用最高规格来欢迎他。两边都伏晒旗，但是被摄影机意外捕捉到。在伏旗代表里面有人对着圣上举中指。央视竟然没有第一时间发现，被这些侮辱国家主席的影片播放了出去。虽然事后紧急删画面，但是有不少网友已经将这些关键片段 cap 了下来。还有一幕就发生在接风晚宴上面，当晚圣上的心情看落就很好。竟然起身同越共的官员一一敬酒。但是去到越共总书记的阮仲富那里，他不单止坐在接受圣上敬酒，而且一掂杯就转身，显得非常冷淡。个场面好尴尬，个程度呢就好似圣上拒绝泰国总理握手嗰一幕咁。喺 Twitter 有未经证实嘅传闻话，圣上呢为呢几件事感到好嬲，特别系将佢嘅命运共同体改成共享共同体，即系大家淨系一齐叹世界啫，唔烧王子做兄弟。所以传召话老将王毅过去训斥一番。我系越南我都惊啊！如果讲到自古系中国领土，越南肯定系第一位。最后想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句罗斯福的名言，他说我们唯一值得恐惧的就是恐惧本身，这是一种难以名状、盲目冲动、毫无缘由的恐惧，可以使人转退为进，所需的努力全部丧失效力。大家就一起参透一下，今天就讲到这里先。如果未订阅的朋友，欢迎免费订阅、留言、like 和 share， 最近开埋个钟仔，如果方便的话，顶顶广告。